沙比利之前是个国防部长，沙比利一夜成为了副首相。沙比利只会讲疫情的数量，很幸运当了我国副首相。有人妒忌心痒痒，有人等到进斗场。国会人才济济，哪会输沙比利？沙比利幸运之星看上你，沙比利稳坐第2把交椅。沙比利别开心，不到几星期，副首相命最短的活是你。